嗨，大家，今天介绍的是一本圣诞节的音效操作书。这一本真是太欢乐了。有一个晚上，我家儿子跟女儿他们已经国3跟国1咯，他们就睡前在等我的时候就把这一本书拿出来翻完，然后我就听到他们嘻嘻哈哈在笑，然后他们又玩给我看的时候，我真的觉得天哪，那气氛让我觉得我觉得小孩应该也会非常喜欢。所以这本可以当圣诞节礼物，不只帮自己的孩子买，也亲朋好友买哦。然后来看看一下这个笑点跟欢乐点到底在哪里呢？好，一开始呢，要把开关给打开，然后看到的是什么？是圣诞老公公很开心的说圣诞快乐。掉下去最后的声音。晚安。好，那接下来你看哦，还有书，然后这个书呢翻开，孩子们就可以去照着图，然后对应，像这里。还有什么？是不是有礼物的地方？然后你看哦，它不是在平面哦，它可以整个这样子。我真的觉得真是太酷了，大家都不知道跑到哪里去礼物。然后接着是谁？然后让孩子去找，是这里对吗？然后你看哦，我这样子比较深，然后可以让孩子找找是哪个脸，又是哪个脸呢？然后这个地方是谁？然后你看哦，太欢乐了。接着还有什么呢？然后呢，这里就跟孩子们说，跟着他，然后还有什么操作呢？所以你看，原本是像这样子，然后把它往上拉，然后就变成这样子咯。我觉得里面真的实在是太丰富了。然后这个就是它的最后一页，然后像这个都可以转，然后这个真是太丰富了。好，那这一本呢，我就先介绍到这，希望到时候都会人手一本。